燕东，强人这菜怎么样？这个是我亲手做的，吃出来了，还是原来的味道，可人却变了。真没想到，我们在上海会以这样的形式见面。是啊，我也没想到，你在百乐门一出手。 就把他们给全部吓坏了，你可真厉害！萧婉坤不是个好东西，要不是傅老爷是个念旧的人，早把他一枪给崩了。那是你的傅老爷厉害，是我对不起你。我的突然离开，逼得你走投无路，来下上海。这些年。 此时，冷小曼的心里感觉到异常的踏实和宁静。10年来的忍辱负重，已经让她许久不曾体会这样的感受，就像是儿时那种无忧无虑。但冷小曼却忽然又觉得恐惧，自己知道太多关于曹振武黄金的秘密，也许过不了多久。 失去这一切。我的同学，不行，他是冲着我来的，我不想融入。不行，这样下来谁帮助不了他。 马队长，哎呀，法租界巡捕房的马队长大驾光临，为什么不提前说一声？来呀，把这50万筹码给马队长，告诉前面，好酒伺候着。是。傅老板真是慷慨大方啊！
这无功不受禄啊。哎，马队长，请务必从冷小曼的口中敲出曹振武金怀表的下落。这个傅老爷能否告知？曹振武怀表这么重要？江湖规矩，江湖规矩。好好玩，输了算我的。我现在在巡捕房跟一个有关系的人叫王百灵，他是个副队长，已经联络上了。事不宜迟。我告发你谋财害命，杀了曾毅，陷了金怀表一块。说，来到他的什么地方？我只是为父报仇，不知道什么情况。你想查？巡捕房会保护每一位犯人的。如果你是冤枉的，就应该得到更好的待遇。真抱歉。这次在下能力有限，马龙是队长，我只是副队长，他决定的事不好插手。小曼现在什么情况？正在审讯，不过目前还没有动刑，得赶快想办法。那你知不知道他是不是在冷小曼身上找到怀表？我还真听说在审讯冷小姐的时候追问怀表，但是冷小姐身上没有搜查到。王队长，你能保证他们不对小蛮上刑吗？我只能保证他的生命安全，其他的就不好说了。在刑捕房受冤枉的一定会受到公正的待遇。哎，闻闻这自由法人系的味道。东方人总是不明白为什么法国人迷恋，这是因为对男人来说，他的味道就像他母亲女人的危机。你是他。这第二位是共同我们的问题。你可以无限制地问下去。每个放荡女人的味道。今天你是我的客人，我让你感受一下。
我要让你感受一下什么是中国人的浪漫。敬酒不吃吃罚酒。马龙这是想摧毁他的意志，绝不能屈服。如果马龙要杀他，早就会动手。而所以不动手，是因为那样的话，他便永远不会知道怀表的下落。看什么看？犯人有闪失，吃不了兜着走。快，带回老王去。是。千万不要玉石俱焚呐！百乐门这回是个硬骨头，不如咱们顺水推舟。必须尽快想办法救出冷小曼，绝不能让日本人先拿到怀表。怎么救？劫狱？谈何容易啊！只能坏事，可如果那样，他们会把小曼当作一枚筹码，逼得我们付出最大的代价，不惜一切代价。哎，眼东不是说，重庆方面正在向南京请示，要以复仇、仗义出奸的名义加紧一份。盐水可以吗？我来想办法，一定让巡捕房放人。我突然想起一个人，可以试一试。谁？苏曼君。苏英。彦东，有事找你。什么事啊？换个地方吧。冷小曼坐在冰冷的牢房里，此时她心里分外思念念东，那个每在危急关头都能冲出来救自己的男人。他在哪里？不能这样坐以待毙，他要行动。现在只有你能帮我。我当然可以帮你，但你要告诉我，我为什么要帮这个叫冷小曼的呀？他跟你什么关系啊？帮他就是帮我。他是你女朋友？是。思颖，我帮。那你总要告诉我，我该怎么帮你啊？你只要告诉傅北川，
怀表不在冷小曼的手上就可以了。就这么简单？虽然在法兰西打女人不计身世的行为，拒绝交代罪行是没有道德的表现。法律就是一种公平，你现在张口还来得及。有一天，你一定会知道什么是中国人的方式。暂停。老爷。哦，曼君呢？老爷，曼君有一事相求。嗨，有什么事情尽管说嘛。我知道老爷的事我不该过问的，但请老爷看在念东是我早年同学的份上，放了冷小曼。老爷，您知道曼君是个讲信义的人，老爷的任何吩咐我都会去做的。可念东曾有恩于我，老爷不是说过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吗？冷小曼现在是他的心头肉，念东说如果老爷肯网开一面放他一马，他一定记住这个人情。而且念东告诉我，金怀表并不在小曼那里。那么好，我就给许念东这个人情。曼君不敢。怎么又不敢了？我怕和念东来往过密，惹老爷生气。哈哈哈哈哈！曼君呢，就凭你这句话，这个人情我给你。梅姑，二哥来吧。秦捕房草菅人命，错把孝女当恶女，卖报卖报。巡抚房草菅人命，错把孝女做恶女，这怎么回事？南京啊，颁发了嘉奖令。据闻说冷小曼是个百年难遇的孝女，刺杀曹振武是仗义除奸，现在要特赦冷小曼女报复仇，无罪。老爷，马队长。老爷。哦，马队长。傅老爷。坐。傅老爷。你最近好像手气不错，怎么手又痒痒了吧？傅老爷，中国有句古话，情场得意，赌场失意。这百乐门里边到处都是漂亮女人，我没办法赢啊。
怎么样了，马队长？情况怎么样？冷小曼死活不张口，而且还曾经图谋越狱，尽管严刑拷打，还是没有结果。合同确实不在他手上，你去拷问也不一定有结果。加上这份报纸，引来了租界妇女团体的游行抗议。看来这个冷小曼的能量还蛮大的嘛。我敢斗胆猜测，怀表或许在那个男人身上。那我们就给他唱一出。对，广福，我有件事想问问你。哎，坐下。什么事儿？问吧。话说，在一个房间里面有两个人，没有其他人，有一个人身怀巨额的银票，他被人拉走了，但在他身上搜不到银票，那银票在哪个人身上？那肯定在另外一个人身上。那假设那个银票在那个人身上，只不过搜他身的人不专业，他又给大老爷救走了，同时间大老爷也想找到那个银票。哎呀，找到了就放了，找不到就不放了。聪明。怎么这都是？怎么就聪明了？大家都看到了，作为上海商会的会长，我一直提倡孔孟之道，礼义廉耻，百善孝为先，这是我中华民族的根本。冷女士为了替父报仇，潜心十载，手刃投敌卖国贼，并得到了国府的嘉奖。虽然违反了租界的法律，但罔顾全国人孝行，负隅特赦。鄙人傅北川愿意给巡捕房截具担保，把他接回百乐门调养，待其身体康复之后，赠其盘缠，送其回家。不要让人说上海之大竟容不下一个孝女。诸位，南京啊。对。马队长，您说呢？在下，马上放人，马上放人。冷小姐，好些了吗？多谢傅老爷救命之恩。哎呀，说起来惭愧呀，冷小姐可是百乐门的恩人，要不是国府下发嘉奖令，百乐门还有些误会。要不是冷小姐及时的除了汉奸，百乐门岂不是留下千古骂名？傅老爷也被曹振武所蒙蔽？可不是，国府北川是一介商人，是唯利是图，但国府的命令谁敢不从啊？当时曹振武到上海
是重庆方面发来了电报，说战事有诸多不便，让我在上海接应一下。这些我都知道，傅老爷的电报是我亲自发的。哦，也许曹振武的机要秘书，所以他的事我都知道。我现在啊，就缺一个像你这样的机要秘书。好好休息，我回头再来看你。这件事情你怎么看？苏曼君对你有情有义。我说的不是这个，我是怕小曼刚出狼窝又入虎穴。那不一定，那怀表不在冷小曼身上，应该不会有危险，傅北川很快会赶走。会吗？我看不一定。那怀表在你那儿。对，不过行，在你那儿就行，我放心。林明，你可不要误会啊，我不告诉你是有原因的。那你说你是什么原因？这是小曼托付给我的，她把怀表看得比她的命都重要。你说来说去都是为了个女人，我了解的。如果冷小曼不回来，你怎么处置那个怀表啊？我会把她救出来。其实许念东心里明白，自己不告诉顾立明怀表的情况，是因为这是最恰当的处理办法。毕竟是冷小曼托付给他的东西，而且在冷小曼的心里，这块怀表是比他的生命还要重要。两兄弟都心中有数，黄金不管落入谁的手中，都有着截然不同的使命。因为顾立明对黄金有了私心。总坏老子大事，要不是因为他横插一杠子，小曼早就被救出来了。现在小曼落在了百乐门手里，怎么办？大哥，首先我们要确定怀表是不是在冷小曼身上。如果曹大帅不知道把头有人袭击他的话，不是不会用假怀表去打击真怀表。嗯，突然换个我苹果的手机，说明他早有准备。很有可能是在老胡劫走他的金钥匙。你怎么用假怀表？这是钥匙。曼君呢？我有件事想要你帮忙。老爷有什么事尽管吩咐。你看哈，冷小曼我也救出来了，你可以到许念东那儿还他一个人情。可是我要找的是那块怀表，如果不在冷小曼的身上，那么一定跟新世界有关。老爷的意思是让我去新世界找许念东关于怀表的下落。真聪明。不过不必去找，我敢肯定那块怀表一定在西城。可我想你应该知道，那块怀表我志在必得，我也知道你很为难。不过我想，这总比
比一辈子见不到徐念东的要好。怎样？如果有人敢欺负我，那所有人都敢欺负我。顾宽，他现在到处在找我。是我连累了你。什么名字？百乐门的人不敢来新世界闹事。苏阳，你先凑合着在这里住下，需要什么东西？这已经很好了，等傅老爷过两天气消了，我就搬过去住。有啊，好。你们先聊吧。公婆，还没有条件好一点的客房，这间太小了。东哥，差不多得了，这房子已经很不错了。再说了，她就是一舞女，咱能帮她已经够可以了。我告诉你，广福，苏英是我朋友，别给我提舞女这两个字，记住。好吧，你说叫什么就叫什么了。没事啊，可以到这园子里多走一走，呼吸一下新鲜空气，我想这会对你有好处。曹振武投敌的黄金你知道多少？我早就跟老爷说过了，曹振武这个人疑心很重，他请万国银行的人专门给他设计，将金库的地方刻在了金怀表的内壳上。他把金库大门的钥匙分为四把，我们每个副官的身上都有一把，不过我的那一把已经被老胡抢走了。那么那些副官的下落呢？他们应该一直都潜伏在上海，因为每次遭遇他们的劫杀，他们都是埋伏好，忽然之间冒出来。在这个时候，苏曼君离开这里，我们不可以不防，因为他始终是傅北川的人。我相信苏英，他不会出卖。傅北川拿着冷小曼，目的就是要四个副官，我们要想尽办法帮冷小曼离开傅北川。
老胡哥，有人找你。刚才去你房间找不着你，没想到你就过来找我了。我们可真有默契。怕你们，陪你去散散步。怎么了？你有心事啊？没有。老妈在偷懒呢。小曼没有怀表，你都跟偷懒说了吗？他为什么还要把小曼带进去？念东，你不要再套我的话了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知道小曼的情况，你可以直接去找傅北川问。要不然，你干脆去傅北川那把小曼给抢了。你让我帮你做什么，我都会去做的。但是傅老爷让我做什么，我也不能不做。你以为我真的想过这样的生活吗？真的愿意过这样的生活吗？有什么需要？我什么都不需要。许念东知道，虽然冷小曼是一片白骨，但是杀气已经从冷小曼身上悄悄向自己袭来。老板你好，见没见过？说什么呢你？
你再好好想想啊，前几天有没有人拿过这块怀表？是，一位女士拿着块金怀表来施展。所以你就卖给他一块赝品，你还有几块？不，我不卖赝品了。那块怀表是专门为名贵的金怀表制作的银子怀表。大战开始之前，有一位很富有的银行家卖了，正好被名贵女士碰上，这就是中国人所说的“天仙配，机缘巧合”。他是通缉犯。果然是老二的推断，老胡抢走了小曼的金钥匙。这个小曼是学精了，偷偷配了赝品还表，不仅瞒过了扎比仓库，还差点打了咱兄弟的眼。大哥，接下来怎么办啊？暗中监视白兰门，找机会把小曼救出来。哥，找我。将这个怀表放回苏曼君的房间，我们就有机会将他踢出新世界。还有，别让念东知道。好。其实你是念东的朋友，我不应该对你有所顾忌的。但是，你也是百乐门的人，你应该知道，他的脚弄成这样都是因为百乐门。百乐门跟新世界一向都有矛盾。刚才，我的兄弟看见你走进念东的房间，其实你这么做有点不妥当。顾先生的意思是，我会有所不检点吗？我希望你谅解。现在念东不在，我要向兄弟们交代，希望你配合，让他们进房看看。不过我相信苏小姐，你一定不会利用你跟念东的感情。我希望你不会做出伤害新世界的事。好。既然顾先生已经怀疑我了，你大可以带着你的人去搜查我的房间，这样也好还念东一个清白。这是什么？等一下，
这是我的私人物，你凭什么检查？正是因为私人物品才检查。老公，干什么？苏小姐做了不应该做的事情。你干什么了？老夫。服啊！你们是在找这个吧？服、嗯、怎么趁我不在房间的时候把这个怀表放在我的箱子里，要不是我整理衣服发现，我真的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好好在我这里休息吧。是我担心。不用担心，我会查出是谁干的。快。牡丹，对不起，我跟你实话说吧，我这次来，冷小曼现在就在他手上，他让我一定带着怀表回去。如果我带不回去的话，他让我原告英雄。拿怀表换小曼。不用告诉对不起，告诉傅北川，我会去找他。林东，苏小姐，我想我们之间有点误会，我们不是在找怀表，我们在找其他东西。我不耽误你们说话了。苏明，我先把苏英送回去，回来以后我要跟你聊聊。
念冬，我不想回去了。我想一个人走走，静一静。还是我送送你吧，一个人不安全。说了不用了，你放心好了，不用担心我。反正在上海滩也没有什么人敢欺负我。回去吧。他兄弟，给我一个解释。是我不对，是我叫广福偷了那个怀表。不过怀表上面的藏宝图给弄花了。一秒，你拿了表也就算了，为什么要嫁祸给苏英？我们之所以被人看得起，是因为我们重情重义。如果连情义都没了，你我和地痞流氓有什么区别？你明明知道苏英在我心里的位置，根本没把我当兄弟。你不要忘记，这里是上海滩，每个人都会变的。你以前那个苏英已经变了另外一个人了，他现在叫苏曼君。我不管他沦落到什么地步，我对他的承诺不会变。里面我再告诉你，你算计他就是算计我。其实整件事情都是因为你，由刺杀曹振武开始，你根本没心去完成任务，只会搞一些儿女私情，给那个冷小曼吸引着。你想得到他的信任，所以你就不想把那个怀表给我。很简单，你想讨他欢心吗？随便你怎么说，我不需要跟你解释。我只想问你一句话，黄金在你心里真就这么重要吗？你有没有想过，黄金很可能是个局，目的是想把上海滩的帮会一网打尽，而幕后的庄家一定是什么人？如果你讲黄金的时候，我想问你一下，你要救冷小曼的话，你是不是要把藏宝图交出来啊？如果我能做决定，我会毫不犹豫。那苏曼君呢？我想苏曼君不是来避难的，他是被我连累的。傅北川现在把苏英当做百乐门和新世界对赌的一枚筹码，苏英带来了傅北川想对我们说的一句话：如果不交出怀表的话，那怎么样？老爷来了。怎么样，老情人相会勾起了很多往事吧？我根本就没见到什么怀表。顾立明防我像防贼似的，那个顾广福还带人把我的房间搜查了一遍。看来新世界已经上上下下对我层层设防了。滴水不漏啊。这样的话，我岂不是成了东吴的孙权，
丢了荆州，又打了夫人。天下的乌鸦都是一般，天下的男人看来也都一样。你们男人呢，总喜欢用女人打击对方，却不曾真正为女人着想。他们该有多痛苦？痛苦？你痛苦吗？让你和许念东去见面，你应该高兴才对呀、啊。或者说，你的内心应该有一丝丝的歉疚才对。您果然是聪明人。我送上门的后果是什么？您这是让我死心呢？许念东拉着我的手，滔滔不绝跟我讲冷小曼对他有多重要，言外之意就是告诉我，我对他有多不重要。我明白，在他眼里，我只不过是他跑向百乐门的一枚筹码。你呀、啊，幸亏是女人。如果是男人的话，说不准真能成就一番事业。冷小姐，您这是怎么了？我不喜欢这个房间。要不然这样吧，我现在带您去看一下其他房间。你们俩在这里收拾一下，一会儿傅老爷回来了。这边没有阳光，我不喜欢没有阳光的房间。小姐，您看看这间房间。这个房间有味道，你帮我去那边找找，我自己在这里看看。好。小马哥。小马。我来是想告诉你，这个房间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，它的背后有一个很大的阴谋。对，什么意思？你不会又来骗我的怀表吧？我告诉你，你别妄想。小兰，你相信我。三天后的晚上，咱们在三孔桥见面，到时候我再详细告诉你。那要是逃不出去呢？那就第四天晚上。那么。我是最不会伤害你的那个人。冷小姐，冷小姐，你怎么会跑到这边来啊？伙计帮我换房间。换着换着，这人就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。我这不就自己溜达吗？溜达溜达就迷路了。没关系，我带你去你的房间。来，赶紧去冷小姐的房间，摆上茉莉花。是。我已经叫广福打听了一下，百乐门戒备森严，很难救。小曼现在什么情况？挺好，傅北川对他挺客气。不过我想问你，
那个怀表的藏宝图给弄花了，你怎么跟冷小曼交代？我会交代。都记在脑子里，他要想要，我会画一张一模一样的画给他。念东，我真是服了你了。不过我们也要想一个万全之策。我在想，傅北川这个老狐狸又耍什么花样？明明知道小曼没有怀表，还不放他，一定有他的目的。他这么做只不过是想放长线钓大鱼，他没有这么容易罢休的。如果我想起一个人，可能会帮到我。放到水杯里，十分钟后发作。知道了。多谢傅老爷的关照，才能住在这样的房间，像花园一样，空气宜人。要不是傅老爷，小曼还在遭受牢狱之灾呢。你这孩子呀，说话嘴巴就是甜，还不赶快谢谢医生。医生当然是要谢的，要不是医生的妙手回春，小曼哪还有机会陪傅老爷在花园里面散步呢。啊，那这么说我倒要谢谢你了。好，等你完全康复了以后，傅老爷买一幢花园洋房给你，怎么样？真的？那先谢谢傅老爷了。傅老爷，冷小姐恢复得很好，但是还需注意服药，这样才能完全康复。谢谢医生。小姐吃药的时间到了。这刚说完就要吃药，我真的是很怕苦。知道苦心里幸福，没有苦哪来的甜呢？生病不吃药是好不了的。小曼，身体也恢复的差不多了。下面有什么打算？快，赶快别说，赶紧去医院。什么？好啊，玩到我头上来了。许先生，冷小姐已经转到仁和医院了，就在二楼的217室。这边有人，我们先离开。
哎，你家少爷来看鬼？怎么？摆了门也吃斋念佛、悬壶济世了？腿不是走得好好的吗？你怀疑我是吧？别人不知道你肖万坤肖大队长，不会不知道我这条腿是怎么回事？别欺人太甚啊！好好好，准备，走走。转移冷小姐，是。小心点，小心点啊！一见到新世界的人，就会认为双方的混战即将发生。然而今天的情况令他十分诧异，也许是自己大惊小怪了。怎么回事啊？为了救你，只能陷害你，给你吃的是毒药。怎么会给我吃毒药呢？不用怕，这是日本人研制的生理扰乱剂，对身体不会有任何的伤害。24小时之后，药效自动解除。李明啊，怎么开的车啊？把我们都快开吐了。小曼，你没事吧？我真不知道该夸你还是该怪你。念东啊，我们现在把冷小曼救出来了，傅北川肯定知道是我们做的。现在新世界不能回去了，你打算把小曼送去哪？我都想好了，送她去苏英家。那不是送羊入虎口？哎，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。我摸准了傅北川，他谁都不相信。他一定不会怀疑他的女人。我们这么辛苦把小曼救出来，你现在又把她还给苏曼君？苏曼君怎么了？没什么，你问他吧。我和苏英的事情都告诉你了，你要相信我，也要相信他会照顾好你。Thank you.
少爷，属下无能，冷小姐被他们劫走了。劫走了？怎么劫的？新世界一早就猜到我们会在医院里严密布防，他们就设了个套，先是叫广福带着大队人马来到了医院病房，好让我觉得他们是要来明抢，那我赶紧就要把冷小姐转移走。他们早就把医院的救护车给调包了，我在转移的时候就把冷小姐交到了他们的手上。这小子跟他爹一模一样。老爷的意思，这事儿不怪你。鱼鹰养熟了，总得让他自己飞。不论他飞到哪里，总有一天他会飞回来。谢谢老爷不在这。马龙每天张嘴闻名绅士，他拿了我们那么多的钱，没为我们做任何一件事。这件事儿让他去擦屁股。好的，老爷，我这就去办。许振东已经把冷小曼送到苏曼君家里，严密监视，千万不要让他发现。有什么事情，立刻动手。马队长，最近在租界的恶性事件频繁，傅老爷非常担忧。刚刚在报纸上刊登了商会会长提议。特赦劫掠孝女，一转头冷小姐就被曹振武的余部给劫走了。哼，我想问一下，你们巡捕房还有你这个队长干什么？请傅老爷放心，巡捕房保证尽全力把冷小曼给找回来。什么事啊？都别说了。收到线报，这个冷小曼已经从百乐门傅老爷处逃跑了。看来傅老爷也没能得到曹大帅的金怀表啊。情报显示，傅老爷一跺脚，整个上海滩都要摇三摇。啊，看来他老了，连一个女人都解决不了了。不过，在下秘密监视川东三杰，倒是发现了一些线索。嗯，他们在吉祥旅社有一个接头点，昨天收到冷小曼的密报。巡捕房抓获了冷小曼。林世杰的命令和新年东休想无策。傅北川请求我出面，让巡捕房把冷小曼交给白乐门，这样他就大出风头了，人们就可以看到上海滩第一大帮会的。有人把冷小曼劫走了，就说明这对傅北川造成了一个很大的挑战，也是对大日本帝国的一个潜在的威胁。据在下谈查，这个冷小曼可是脚踩三条船，他既是曹振武的副官，又还和傅北川走得很近呢。没你的。报告队长，没收到。是，报告队长，没收到。哎呀，你们！马队长，你是巡捕房的高管，我想知道这一次是谁下的命令。冷小曼是巡捕房的通缉要犯，只要他一天不到案，巡捕房就会全力搜捕。如果新世界胆敢包庇收留冷小曼，巡捕房就视作窝藏罪，绝不轻饶。冷小曼是通缉犯，如果窝藏他肯定要惩罚。你理解得很正确啊。但整个上海滩都知道
傅北川已经把冷小曼接回了百乐门，正在养伤了。你去他那儿抓人呢？还有啊，租界的报纸都写了，都登了。我们国民政府要嘉许他呀。我还想知道，你这次以什么罪名去抓冷小曼？念东，快进来，快进来。带给小曼的，她最喜欢茉莉花。念东，你还是这么细心，会讨你孩子喜欢。子英，我要谢谢你收留小曼，她随时都会有危险。是，但是在这儿也不是长久之计。因为傅老爷随时会来，现在小曼是傅老爷面前的红人，如果他知道，我们可能会有麻烦。我知道，那让小曼在你家的储藏室里面先躲几天，等过了风头，我就带她离开上海。好，走吧。什么？茉莉啊，太好了，在酒窖里面全是酒味儿。改天把我闷急了，我就把这些花抛进酒里，便让他们尝尝什么是东方的浪漫。这个时候你有心开玩笑，你就不知道害怕吗？怕什么呀？当时在巡捕房，他们把我打得遍体鳞伤。那时候我都不怕，因为我知道他们不敢把我怎么样，他们还想知道怀表的下落。还有那个傅北川，你以为他是真心想救我，其实他就是想利用我。但是当我醒过来的时候，我还是会感觉到真好。小曼，你还要再躲几天，而且孙英的家里不是太安全，傅北川随时都可能回来。那这个房子他买给苏英的，而且派了人在门口监视。怪不得。怎么了？傅北川说他也要给我买一栋花园洋房。他是要收买你。不用怕，再过两天我们就离开上海。这个怀表现在对我已经没有用了。你不是说怀表比你的命都重要吗？那时候我是想看看在你心里面怀表重要还是我重要。结果呢？念东，千万别出来，傅老爷回来了。哎，来了，老爷，你来了，怎么也不打个招呼啊？美国公使有一个家宴邀请我去，所以我特地来接你。按照这洋人的习惯，菜应该带礼钱是吧？我记得你这放着一瓶当年俄国大公送给我的瓦嘎，我就问你，老爷，